淝水之战的硝烟散去后，慕容鲜卑的慕容垂与慕容宏以及羌族的姚苌等人纷纷反叛，先后建立了后燕和西燕以及后秦等国，使北方的广袤大地再次陷入了四分五裂的局面。而黄河以南的肥沃土地则被东晋占据。那么，慕容垂和姚苌等人是如何建国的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慕容垂的反叛之路及苻坚的悲剧落幕。上期视频讲到，苻坚率领80余万大军攻伐西晋，却被东晋的8万北府军击败，前秦大军全面崩溃，唯独慕容垂的3万精兵得以保全。最后，慕容垂将所有部众交给苻坚，助其重返长安，从此赢得了苻坚的信赖。在此期间，吕光已经征服西域，西域的30余国归顺前秦。苻坚得知后，任命吕光为散骑常侍，都督玉门以西诸军事。再来看慕容垂，回到长安后不久，慕容垂便请求前往邺城祭拜先祖，上书左仆射权益，极力反对，但苻坚不肯听从。慕容垂离开长安后，权益便秘密派兵在他经过的桥下埋伏，慕容垂则在两马台扎了草筏渡河而去。12月，慕容垂等人到达邺城，准备进城参拜宗庙，但驻守邺城的苻丕怀疑他有叛逆之心，不准进城，而是让他驻扎在邺城以西，亲自前来相见。苻丕走后，慕容垂便与前燕的旧臣们暗中联系，准备重建燕国。10月向苻丕进言说，慕容垂不能忠于前燕，怎么可能忠于我们呢？而且他作为逃亡的俘虏，主上却给予他功臣般的恩宠，如果现在不将他除掉，日后必成大患。但苻丕优柔寡断，没有听从。慕容垂则让儿子慕容农等人驻扎在邺城以西，他自己则率军准备前往安阳。从邺城赶来的闵亮等人将10月和苻丕的对话告诉了慕容垂，慕容垂怒斥道：“我忠于苻氏，而苻氏却想谋害于我，即使我想继续效忠，恐怕也没有机会了。”于是他便以兵少为由，在河内郡开始招兵买马，短短数日，他就招募到了8000勇士。就在这时，驻守在洛阳附近的丁陵人翟斌发动了叛乱，准备攻打驻守洛阳的伏辉。伏辉连忙向慕容垂求援，慕容垂便对伏飞龙说：“寇贼距离不远，我们昼夜行军，便可向他们发起突袭。”伏飞龙觉得有理，便同意了他的计谋。然而半夜时分，慕容垂却击鼓为号，前后夹击之下，全歼了伏飞龙的低族将士。至此，反叛前秦的序幕正式拉开。慕容垂派人通知慕容农等人起兵之事后，亲率大军渡过黄河，准备攻打翟斌。慕容农等人立即率军离开邺城，前往猎人，即今天的河北省邯郸市。而翟斌却在前燕旧臣们的说服之下，推举慕容垂为盟主，归顺于他。慕容垂便率军东进，到达了荥阳，然后他自立为燕王，后燕政权建立。他认为洛阳是4战之地，北面还被黄河阻隔，不如北取邺城，进而图谋天下。于是他率军渡过黄河，兵锋直指邺城。慕容农等人到达猎人后，召集到了鲜卑和乌桓旧部的数万之众。苻丕得知后，连忙让10月率领万余部众前去讨伐，结果却被慕容农的大军打败，10月被斩。不久，慕容垂率军抵达邺城附近，召集前燕的旧部以及其他反秦大军20余万，对邺城发起猛攻，但久攻不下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修筑长围，与秦军展开对峙。他将所有辎重都囤放在肥乡，修筑了新兴城，然后他便率军前往新兴城，故意留出退路，希望苻丕能够知难而退。然而苻丕不但没有离开邺城，还派遣使者前往东晋请求支援。谢玄便派遣刘牢之率领2万北府军前来救援。385年2月，刘牢之率军到达方头，然后他向驻守孙旧栅的刘府发起攻击，慕容垂亲自率兵赶来救援，刘牢之战败，退往了黎阳。4月，刘牢之再次向慕容垂发起攻击，慕容垂战败后退往新兴城，刘牢之则乘胜追击，一直追到武桥泽，即今天河北省广宗县以北，结果却被慕容垂打败，刘牢之单骑逃走。之后，苻丕和慕容垂便再次展开了长久的对峙。那么，苻坚为何不从长安派兵前来支援苻丕呢？
原来慕容垂起兵后不久，他的侄子慕容宏和慕容冲也相继在华阴和河东郡起兵。384年，慕容冲率军2万前去攻打驻守蒲坂的伏羲，战败之后投靠了慕容宏。至此，慕容宏的部众迅速扩展到了10余万众。苻坚派遣苻睿率领5万大军前去抵抗，任命姚苌为司马。慕容宏得知后非常害怕，准备率军逃往关东，而苻睿则鲁莽轻敌，不听姚苌的劝告，贸然率军前去截击。两军在华泽展开激战，结果兵败之后被杀。姚苌连忙派人前往长安向苻坚谢罪，结果却被苻坚给斩杀了。姚苌非常畏惧，逃往了渭北之地。当地的豪族张潜等人推举姚苌为盟主，姚苌便自称万年秦王，建立了割据政权，史称后秦。慕容宏派遣使者告诉苻坚说，家兄慕容垂已经平定了关东，希望陛下能将我们的皇帝慕容伟以及宗室大臣送往邺城。从此之后，我们燕国和秦国将以虎牢关为界，各自统治，永久友好。苻坚听后勃然大怒，立即让慕容伟给慕容垂和慕容宏写信，劝他们投降。然而，慕容伟不仅支持慕容宏等人，还在长安城内秘密召集旧部，准备暗杀苻坚。消息泄露后，苻坚大怒，将慕容伟和宗族大臣以及城中的鲜卑族男女老幼全部诛杀。慕容宏得知后，便更改年号，建立政权，史称西燕。然后他率军向长安进发。6月，慕容宏的谋臣们觉得慕容宏的德望不如慕容冲，于是杀掉慕容宏，立慕容冲为皇太帝。7月，慕容冲的大军到达了距离长安200余里的地方。苻坚得知后，让苻辉和苻林率领5万大军前去迎战，结果苻辉战败，苻林被杀。慕容冲便率军进驻了阿房城，然后在阿房城称帝。接着，他派遣将领高盖率军夜袭长安，攻陷了南门之后，进入了南城。然而，前秦的将士们奋勇抵抗，斩杀了西燕的士兵800多人，并将尸体分而食之。随后，前秦的太子苻弘率军攻打高盖，斩杀了3万多人。杨定率领精骑2500人，击败了西燕大军，俘虏了1万多人，全被活埋。385年5月，慕容冲率军攻入长安，苻坚身披铠甲督战，被刘建射中后浑身是血，终于将燕军给赶了出去。之后，苻坚让杨定率军在城西进攻燕军，结果兵败之后，杨定被俘。苻坚非常恐惧，将后事交付给太子苻弘后，带着苻申和张夫人等数百人逃往了武江山，即今天陕西省临游县庙底村。而苻弘则带着母亲和宗室男女数千人逃往了东晋。慕容冲便率军进入长安城，纵兵大肆掳掠，死者不计其数。10月，慕容冲派遣高盖率领5万大军进攻后秦，双方在新平郡的南面展开激战，结果西燕战败，高盖率领数千人投降，姚苌封他为散骑常侍。从此之后，慕容冲便偃旗息鼓了。他自从进入长安城后，便开始安于享乐，准备久居关中。而且他畏惧后燕的慕容垂，不敢率军东归。可是他属下的鲜卑族将士们思念故土，因此非常怨恨于他。最后，左将军韩延顺应众心，斩杀了慕容冲，拥立将领段绥为西燕王。可是段绥并不是慕容氏的宗亲，同年3月，他就被慕容恒等人杀害后，拥立慕容乙为西燕王。至此，西燕的政权得以稳固。我们再来看后秦的姚苌，他得知苻坚逃往武江山后，立即派遣吴忠率军围剿，苻坚的部众纷纷逃散，只剩下数十人跟随。最终，苻坚被秦送往了新平郡。姚苌向他索要传国玉玺，却遭到了苻坚的怒斥，姚苌便将他缢杀于佛寺之中，终年48岁。至此，前秦的势力便只剩下了邺城的苻丕。由于军粮耗尽，他只能率领城中的6万男女离开邺城，向西进发。当进入济阳城时，他才听说父亲苻坚已经被杀，于是他便在济阳举哀之后称帝。而后燕的大军则趁机进入了邺城。12月，慕容垂率军前往中山，并自立为帝。再来看西域的吕光，由于北方大乱，苻坚给吕光的任命并没有送达西域。
此时，西域的高僧鸠摩罗什来到了吕光的军中，他认为西域是凶亡之地，不宜淹留，所以建议吕光东还。吕光便用2万多头骆驼满载西域的珍宝奇玩，准备返回长安。然而走到凉州的时候，才得知苻坚已经被杀，苻弘逃往了东晋，而长安则被西燕占领。吕光无奈，只能命令大军为苻坚发丧，然后建立了以姑臧为都城的割据政权，史称后梁。氐族的杨定得知苻坚被杀后，也在当地豪族的支持下建立政权，史称后求之国，向东晋称藩。与此同时，拓跋鲜卑的拓跋圭也在牛川恢复代国，北魏政权建立。那么15岁的拓跋圭是如何建国的？六镇之乱和孝文帝改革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淝水之战后，前秦迅速瓦解，北燕和西燕以及后秦和后梁等国相继建立，北方再次陷入了诸侯割据的混乱局面。苻坚被姚苌杀害后，拓跋鲜卑的拓跋圭趁机恢复代国，北魏政权建立。那么北魏是如何统一北方的？在此期间又有哪些政权建立与覆灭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北魏迅速壮大及后燕政权灭亡。拓跋圭是代国末代君主拓跋什义坚的孙子。376年，代国被前秦攻灭，苻坚采纳代国旧臣的意见，准备等拓跋圭成年后重新册封他为代王，于是便将他留在家乡，跟随母亲贺氏寄居在独孤部首领刘库人的部落，其他的宗室大臣则全部迁往了长安。代国的领地则被苻坚一分为二，匈奴独孤部的刘库人掌管黄河以东，铁服部的刘卫辰则掌管黄河以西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刘库人在支援前秦攻打北燕的时候兵败被杀，刘库人的儿子刘显接管部众。他对拓跋圭极为忌惮，准备将其除掉。拓跋圭在母亲的运作之下逃往了贺兰部，投奔了舅舅即贺兰部的首领贺讷。386年，代国的旧臣们看到了拓跋圭的潜力，极力劝说贺讷推举拓跋圭为代王。于是在牛川召开的部落大会上，年仅15岁的拓跋圭即代王位，开启了他的建国之路。牛川即今天内蒙古呼和浩特市的西南。之后他改成魏王，将都城设在圣热。387年6月，拓跋圭亲征刘显，刘显战败后投奔了西燕的慕容永，独孤部投降北魏。之后他接连击败库莫西和高车以及柔然等部，展现出了非凡的军事才能。7月，贺兰部遭到了铁服部的攻击，贺讷连忙向北魏求援，拓跋圭亲自领兵前去救援，击退了铁服部。之后他将贺兰部的部众迁徙到了北魏的东部边界。在此期间，贺讷的弟弟贺冉干企图篡位，引发了内部纷争。拓跋圭得知后，迅速派遣大军平定叛乱，将贺兰部的部众纳入了北魏的版图。391年10月，铁服部的首领刘卫辰派遣9万大军攻打北魏的南部，拓跋圭亲自率领5000精兵前去迎战，结果铁服部战败而逃，拓跋圭率军追击，从五原郡渡过了黄河，铁服部的部众们异常惊慌，顿时大乱。11月，拓跋圭率军抵达了刘卫辰居住的月拔城，即今天内蒙古鄂尔多斯东胜区的柴登镇。刘卫辰父子仓皇逃走，拓跋圭立即派兵追击，最后刘卫辰被自己的部下杀害，儿子刘直立低被俘，幼子赫连勃勃逃走，而刘卫辰的宗族5000余人全被诛杀，并将尸体丢入了黄河之中。至此，阴山以南诸部全部投降北魏，北魏成为了北方实力最为强大的政权之一。394年6月，慕容垂派兵攻打西燕的都城长子。西燕占领长安后，鲜卑族的部众思念故土，导致内乱不断。慕容永便率领40余万鲜卑人离开长安，到达了长子。得知后燕出兵后，慕容永连忙向拓跋圭求援，然而还没等到北魏的援军赶到，长子就沦陷了。慕容永及其公卿大臣30多人被杀，西燕灭亡。396年，慕容垂亲自率领大军征伐北魏，然而走到半路的时候却突发疾病，在班师途中病逝，享年70岁。他的儿子慕容宝继位。同年8月，拓跋圭亲率10万大军南攻滨州，驻守济阳的慕容农率众逃走，滨州之地尽归北魏。
随后，拓跋圭命人秘密开通当年韩信走过的道路，神不知鬼不觉地越过太行山，攻下了常山郡。北燕各郡县的官员们惊恐万分，纷纷投降或弃城而走，只有中山和邺城以及信都还在顽强抵抗。拓跋圭兵分3路攻击，他亲自率军攻打信都，慕容凤弃城而走。3月，慕容宝以割让常山以西的土地为条件，向拓跋圭求和。可是拓跋圭答应之后，他却又反悔了。于是拓跋圭便率军包围了中山，慕容宝抵抗不住，只能率领部众逃走。驻守邺城的慕容德自知孤木难支，连忙率领4万余户向南逃走，到达了华台，即今天河南省华县。他自立为燕王，史称南燕。后燕的中郎将冯拔则起兵反叛，杀死慕容熙后，拥立慕容宝的养子高句丽人慕容云为帝，定都于龙城，仍然沿用燕国的年号，史称北燕。至此，后燕政权彻底覆灭。398年6月，拓跋圭正式将国号定为大魏，即皇帝位。7月，他迁都平城，即今天的山西省大同市。与此同时，河西鲜卑的拓跋乌孤建立了南梁政权，吕光属下的将领段业建立了北梁政权，李广的后裔李浩则建立了西凉政权，后梁名存实亡，于403年彻底灭亡。407，刘卫辰的幼子赫连勃勃也在朔方郡建立了政权，他认为匈奴是夏桀的后代，因此他将国号定为大夏，胡夏政权建立。再来看拓跋圭，在他的领导下，北魏政权迅速强盛。然而到了晚期的时候，他变得刚愎自用，猜忌多疑。每当想起昔日的不满，他就胡乱诛杀大臣，导致大臣们惶恐不安。409年，他对皇次子拓跋绍的母亲贺夫人不满，于是便将他幽禁在宫中，准备处死。贺夫人连忙向儿子求救，拓跋绍便与守兵和宦官串通，翻墙进入宫殿后刺杀了自己的父亲。至此，一代雄主拓跋圭落幕，时年39岁。他死之后，长子拓跋嗣继位，拓跋绍被杀。再来看慕容德建立的南燕。409年3月，东晋的重臣刘裕力排众议，准备出兵征伐南燕，收复山东失地。4月，刘裕率军从建康出发，向山东进发。6月，他们经过琅琊郡，到达了临朐以南，与燕军展开了激战。燕军战败后，刘裕乘胜追击，一直追到广固，即今天山东省青州市的遥王山西南。410年2月，南燕的尚书乐寿开门投降，南燕就此灭亡。那么，刘裕是如何带劲自立，建立刘宋政权的？北魏孝文帝改革是成功还是失败的呢？我们下期继续讲述。他出生贫寒，却凭借勇猛和智慧，从一名小兵成长为帝王。他光复汉室江山，让沉沦的华夏再度焕发生机，东晋政权则随之落下了帷幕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刘裕的成长史及东晋王朝覆灭。363年，刘裕出生于晋陵郡丹徒县的京口里，即今天镇江市京口区，是汉高祖刘邦弟弟楚王刘交的22世孙。但是到他父亲刘翘的时代，家境已经彻底没落。母亲赵安宗由于生他的时候分娩得病，不久之后就过世了。父亲没有能力给他请奶妈，准备将他抛弃，幸亏刘怀敬的母亲伸出援手，刘裕才活了下来。刘翘后来续娶了一个名叫萧文寿的女子，成为了刘裕的继母。他对刘裕视如己出，刘翘病逝后，他独自将刘裕和2个弟弟抚养长大。刘裕对继母也非常的孝顺。然而长大之后的刘裕在砍柴和种地之余，竟然染上了赌博的恶习。由于欠下刁魁的3万舍钱无力偿还，被刁魁抓走。幸亏出身于琅琊王氏的王密对他非常赏识，替他还清了赌债，才将刘裕赎回。刘裕第一次的命运转折发生在26岁的时候，他应征入伍，加入了东晋的北府军，在孙吴中的帐下担任了一名亲兵。由于他作战勇猛，而且头脑灵活，很快就升为了司马，相当于参谋的职位。随后孙恩起义爆发。孙恩是琅琊孙氏，
他的叔父孙泰是五斗米道的大教主，准备参与王公反叛的时候，事情泄露被杀，孙恩便逃往了今天的舟山群岛。399年10月，孙恩带着100多人从海上登陆，很快他们就攻下了上虞和会稽郡，诛杀了内史王凝之及书圣王羲之的次子中书令王献之的兄长。由于起义军得到了广大农民和奴客的拥护，以及部分地主的支持，东南8郡纷纷响应，数日之间，部众就发展到了数万人。孙恩自称征东将军，朝野震动。11月，朝廷派遣谢安的儿子谢衍和北府军的名将刘牢之，率领北府军前去镇压。在孙吴中的举荐之下，刘裕转入了刘牢之的麾下，担任参军。12月，刘牢之率军抵达吴地，让刘裕带着几十名侦察兵前去侦察敌情。然而，他们出发后不久，就遇到了敌军的数千人马。刘裕立即率众开始迎战，可是人数悬殊太大，不多时，随从就战死了大半。可刘裕依然手舞长刀，酣战不止。就在这时，刘牢之的儿子刘敬轩率领着骑兵主力赶到，看到了刘裕奋勇杀敌的盛况。在他们的合力攻击之下，敌军顿时溃败，孙恩率领残兵逃往了海岛。此战中，刘裕一战成名，得到了刘牢之的高度赞赏。之后，刘牢之驻扎上虞，让刘裕率领数百人驻守勾章城，即今天的浙江省宁波市。401年春，孙恩频繁地派兵攻打勾章城，每次交战，刘裕都身先士卒，将士们英勇顽强，叛军只能无功而返，退回了家口。3月，孙恩准备率军攻打海盐县，刘裕跟踪追击，并在海盐县城的旧址上筑起了新城。叛军连日攻城，导致城内的兵力逐渐开始空虚，刘裕便挑选了数百人组成的敢死队，击鼓呐喊冲出城池，起义军被打得措手不及，丢盔弃甲而逃。6月，孙恩准备从海上突袭丹徒，即今天的江苏省镇江市。刘裕闻讯后，日夜兼程赶往，与起义军同时抵达丹徒。最后，叛军被刘裕打败，向南逃走。11月，叛军在饥荒和疾病之下死亡过半，只能从家口撤往了临海。刘裕继续率领水军追讨，叛军再次战败，孙恩担心被俘，投海而死。至此，孙恩的叛乱被基本平息。但是，由于此次叛乱涉及的范围很广，朝廷消耗的兵力和资源也非常巨大，导致京城的防务空虚。驻守荆州的桓玄便看到了机会，准备图谋健康。402年，司马元显被任命为征讨大都督，刘牢之被任命为前锋都督，刘裕也随军出征，准备征伐桓玄。此时，桓玄已经亲自率军夺取了溧阳，即今天的安徽省和县。刘牢之率军到达后，桓玄便派遣舅舅何慕之前来游说。刘牢之意识到桓玄的实力不可小觑，同时他本来就对司马元显不满，担心即使击败了桓玄，司马元显也不会对自己礼遇有加，于是便率领北府军投降了桓玄。至此，桓玄再无敌手，很快他就率领大军到达建康，控制了朝堂。随后，他解除了刘牢之的兵权，任命他为会稽郡的太守。刘牢之后悔莫及，准备起兵反叛，但得不到北府军将领们的支持，只能向北逃往广陵，在前往的途中自杀而亡。刘裕作为刘牢之的属下，也跟随北府军的将领们投降了桓玄，被任命为中兵参军。同年，五斗米道死灰复燃，孙恩的妹夫卢循被众人推举为主，率领残部攻占了永嘉和建安等地。402年5月，桓玄派遣刘裕率军讨伐卢循，双方在东阳，即今天浙江金华展开激战，卢循战败而逃，刘裕趁胜追击，一直追到建安，卢循渡海南逃，刘裕被加封为彭城内史。403年12月，桓玄的野心终于暴露了，他威逼建安帝禅位于他，还主政权建立。为了消除隐患，
他大力绞杀北府军，准备彻底将其瓦解。刘裕便暗中联络北府军的将领们，准备伺机反攻。404年2月，刘裕以打猎为名，聚集北府军的残余将士1700余人，在京口起义，各地纷纷响应。桓玄派遣吴辅之和黄甫夫率领精兵前去抵抗，结果均被刘裕打败之后斩杀。3月，刘裕进攻福州，由于桓玄的守军大多都是北府军出身，得知刘裕率军前来后，完全没有了斗志，纷纷败退而逃，或举兵倒戈。桓玄只能弃城而逃，前往了荆州，而且还带走了晋安帝司马德宗。刘裕便率军进驻了石头城。4月，他奉迎司马尊为大将军，主持朝政。桓玄回到荆州后，重新招募军士，挟持着晋安帝，沿着长江东下，准备再次出征。到达征戎州的时候，遭遇了刘毅等人的大军，桓玄战败后逃回了江陵。然后他准备向西逃往蜀地，却被益州都护冯谦给斩杀了。405年正月，刘毅等人收复江陵，并且迎回了晋安帝，桓氏之乱结束。此时刘裕已经成为了朝廷重臣，晋安帝为了褒奖他的功绩，任命他为都督16州诸军事。407年12月，刘裕听从幕僚的劝言，入朝开始辅政，掌管了朝政大权。410年2月，刘裕亲率大军攻灭南燕，南燕灭亡后，刘裕准备光复中原。然而就在这时，逃到广州的卢循再次起兵叛乱，刘裕不得已，只能被迫还军。5月，卢循在桑洛州打败刘毅，然后趁胜东下，率领10余万大军向建康挺进。而建康的守军只有数千人，加上刘裕带回的少量精兵，主力大军还在路上，大臣们非常的惊慌，建议刘裕带着晋安帝前往广陵避敌，但刘裕坚决不从，决心以死守卫社稷。他临时招募兵众，亲自率军驻扎在石头城，等待着敌军。卢循的大军到达后，刘裕立即率军出击，结果卢循战败，率领着数万兵马逃往了丹阳郡。一直到7月份，卢循发起的攻势屡屡失败，而且由于抢掠不到物资，准备退回江州的浔阳。刘裕得知后，立即派兵尾随，同时派遣孙处率领3000人从海上奔袭卢循的大本营番禺。10月，他亲率大军沿着水路追击卢循，双方在长江之上展开激战，最终叛军惨败，卢循等人逃回了浔阳，准备撤往豫章郡，并在左里设栅防守。刘裕率军到达后，立即下令攻击，卢循再次战败，乘船逃回了番禺，结果却被孙处击败，逃往龙边后又被胶州刺史杜会度击败，投水自尽而亡。至此，卢循之乱彻底平息，朝廷任命刘毅为荆州刺史。然而刘毅却伺机扩充自己的势力，准备起兵反叛。刘裕亲自率领大军讨伐，叛军的将士们得知刘裕前来，纷纷开始逃散。刘毅从北门出城后自缢身亡。416年正月，后秦的皇帝姚兴逝世，姚泓继位后内乱不断，政权不稳，刘裕觉得这是灭亡后秦最好的时机。8月，刘裕亲自率军北伐，同时命令王镇恶等人从淮水和淝水转向许都和洛阳。后秦的诸将望风而降，王镇恶便率军占领了洛阳。随后他率军前往潼关，却被后秦的主力阻拦。8月，刘裕的大军到达潼关，与诸将会合后，率领水军从黄河进入渭河，逼向长安。姚泓亲率大军前往石桥迎战，结果秦军战败，王镇恶趁胜追击，一直追到长安城，姚泓率领群臣投降，后秦灭亡。刘裕进入长安后，准备经略关中，然而就在这时，留守建康的刘牧之却病死了。刘裕只能留下12岁的儿子刘义珍，以及王镇恶和沈田子等人固守长安，他自己则率军返回了建康。
胡夏的赫连勃勃得知后，立即率军南下，切断了青泥的道路，然后率领大军进攻长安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留守长安的晋朝文武官员却发生了内讧，沈田子杀害了王镇恶，王修杀死了沈田子，刘义珍则杀死了王修。刘裕得知消息后，觉得长安必然陷落，连忙命令刘义珍返回。刘义珍便和将士们大肆抢掠财宝和美女，然后率军南逃，赫连勃勃便进驻了长安。418年，刘裕被任命为相国，并以10个郡的实邑建立宋国，被封为宋公。次年10月，他进爵为宋王，实邑增加至20个郡。420年6月，刘裕代晋称帝，改国号为宋，史称南朝宋。东晋王朝灭亡，南北朝的时代正式开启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